時光荏苒，白駒過隙，似水年華轉瞬即逝。回望2025，我們披荊斬棘，碩果迎之；展望2026，我們馬力全開，再創巔峰。因為有夢想，我們步履不停，勇攀高峰。感謝同行，我們同心致遠，聚力前行。我們用汗水澆灌收穫，我們用奮鬥成就未來。夢想與征途同在，實幹與輝煌同行。讓我們並肩馳騁新征程。駿馬奔騰開盛世，四海同輝賀歲新。五洲校友齊慶賀，天涯共此月一輪。海外300母溪中學校友會全體同仁向全球校友鄉親致以2026馬年問候和誠摯的祝福。祝馬步收工，龍馬精神，萬事勝意，身體健康。